好吧，你说吧。你能不能做我一天的妈妈？可以吗？就一天。答应你。妈妈，傻孩子。我回来了。爸爸，你回来啦！哎，你回来了，我正要给可儿做饭呢。哎，不用，你接孩子陪孩子够累的了，我来做啊，歇着。想吃什么呀，可儿？我想想，红烧猪蹄儿，红烧牛肉，辣子鸡，还有蓝莓山药，就这些。没了。啊。那我抱歉的通知你啊，刚才点的菜一个都没有。啊！哎，我只能说我现在有的呀，我吃现成的。哎，你别在这儿站着，你过去陪他看电视，交给我吧。哦。妈妈，你陪我过来看电视吧。啊？怎么啦？哎呀，怎么啦？你不是答应做我妈妈的吗？妈妈，哦。凯英啊，要不别做了，咱们点外卖吧。不是已经开始做了吗？哎，没什么吃的，点外卖吧，省事儿。你要是累的话，我来做吧。不是累不累的，别做了。为什么呀？哎呀，别做了，又不是过日子，你这。可儿，干妈突然想起来有点事情，那个我先去忙了，你要吃什么自己跟爸爸说啊。啊？我先回去了。哎，其实点外卖很方便的。干妈，干妈，爸爸，干妈走了，你怎么不拦她呀？可儿，你怎么叫人家妈妈呀？我喜欢她，我想让她当我妈妈。你回房间去。爸，回房间去。我不理你了。你好，还营业吗？哎，营业啊，随便坐啊。好，谢谢。文静，余处，哎，你怎么也在这儿呢？这真是巧了哈！哎，您居然跟余处还认识？是啊。快请坐。来，喝点茶水。哎，吃点什么呢？我这什么面都有啊。哎，余处回来都吃牛肉面，要不你也来一份？那我也来一份一样的吧。好嘞，马上啊！余处，您是吃完了？啊，我测一下啊。余处，真没想到能在这儿遇见你。这家店我每周都会来，倒是你这么晚不回家，在街上溜达什么呢？我下班的时候跟严律聊了聊钟颖的案子，心情不太好，所以出来走走。心系案情是好事，说明检察院没有看错你。有什么烦的，跟我说说。余处，叫姐。好，姐，我听说钟颖跟魏清明在大学的时候谈恋爱，关系特别好，特别亲密，怎么就走到今天这一步了呢？我理解不了。校园的恋情是最纯粹的，可人的感情是最难以琢磨的，谁也不能保证自己的感情永远不变呀。道理是没错，
虽然感情会变，但也不能不念及旧情吧。钟颖再怎么也是孩子的母亲，魏清明这样做太绝了。有的人念及旧情，有的人就不念及旧情。喜新厌旧、背信弃义的事情，这1年来你看的还少吗？听起来有点消极啊。所以，我们更要珍惜值得珍惜的感情。你怎么样啊？我？任律师回来了。你怎么知道啊？你那点事情，检察院谁不知道啊？我平时挺低调的吧？低调，可没看出来。不过这1年以来，你确实成熟了不少。啊，我不会是老了吧？没有。文静啊，我一直都特别喜欢你的性格。什么性格？暖洋洋的，像个小太阳。你总能看到事物最好的一面，这说明你父母给你的世界非常的安全，这样你的世界就很明亮。姐，你知道被偶像夸奖是什么样的感觉吗？什么感觉啊？就是我现在这种感觉。还没回答我啊？我已经不想他了。你对面坐着的是一位检察官，你觉得你能骗得了我吗？姐，我能跟你说说心里话吗？当然可以呀，姐在听。其实吧，我也不知道我到底在想什么。你说，他1年前突然就消失了，这又突然回来了，连句解释的话都没有。我知道我自己不应该再想着他了，可是我总是忍不住的想去关心他，想知道他在哪儿，在干什么。反正我一定会控制好我自己的，我不能输。感情哪里是理性可以控制的？再说感情的世界里没有输赢。谁说的？有输赢。有输赢，那也大多数是2败俱伤。在这儿睡了，走，去床上睡。每次来都带那么大一车东西来，真的是太谢谢你了。院长，你也别这么说，我这不是好久没来了嘛，而且我带的东西都是孩子们他们目前能用得上的。你要是不想让我带，我把钱给你，你自己去买也行。哎，别，还是随你。孩子他们都在哪儿？多多还好吗？啊，今天来了2个义工，陪孩子们在教室里面玩呢。义工。黑黑的天空低垂，亮亮的繁星相随，虫儿飞，虫儿飞，你在思念谁？天上的星星流泪，地上的玫瑰枯萎，
吹，冷风吹，只要有你陪。有这姐姐。潘晓黎，没想到在这儿还能碰到你啊！我也是最近才在这儿做义工的，这都能遇见，真的是挺有缘分的。缘分？谁跟你有缘分？你是跟踪我吧？不是，冤枉啊！今天明明是我先来的，要跟踪，也是你跟踪我吧？我跟踪你，调查你奇形怪状的生活吗？哼，骗子！我可没有骗你啊！上次是你自己说。姐姐，这个好难啊，我不会。没事儿，姐姐帮你。你笑什么？啊，没有啊，我是说要不要帮帮你？不用，我最会这个。没看出来啊。你瞧不起我？敢不敢比比？比比就比比。好了，我也好。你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我这是艺术，你懂吗？你看你那个规规矩矩的，怎么让孩子发挥想象力啊？我这就不一样了，我横着也可以看，竖着也可以看，倒着也可以看，这是创意，这才是艺术品。姐姐，这就是艺术啊！这，哎呀，是吧？彤彤，今天上课开不开心啊？开心。彤彤，我们以后再也不分开了。想什么呢？魏清明还没找到呀。所以，你是真的打算当钟颖的辩护律师了？他撞了你，你不追究他也就算了，还要去给他当辩护律师。有的时候，我是真看不懂你啊。我就是不想让1年前的好多事还纠缠着我。现在外面好多人都开始说咱们律所的坏话了。他们说坏话，根本不值得我在意。我在意的人只有你。天宇，我对你怎么样啊？我为了你，把孙超开除了。任着你的性子去了米兰1整年，对公司不闻不问。
也算仁至义尽了吧。可是你毕竟是咱们律所的律师，你答应我的 CBD 计划1整年了，我一点水花都没有看到。没错，你是帮我舅舅打了官司，很大的忙。可是我的损失无意景是不会补偿的。所以如果你再不把心思放在工作上，我可能就等不了你了。开始不相信我了是吧？从你回来到现在，你不是忙于私事，就是跟那个叫什么姜文静的纠缠不清。这样的你，我该怎么相信呢？其实我觉得你根本就不用去当这个辩护律师。在我看来，检察院根本就没打算起诉他。不起诉？钟颖已经醒了，那我们是不是？是，网上的舆论太厉害。公安机关把案子移送过来。钟颖目前还在公安医院，虽然人已经醒了，但是情绪非常差，一直在问他的孩子有没有找到。这件事情现在在网络上发酵得很厉害，各大媒体都在跟进报道，再加上之前离婚案上有很多细节都被扒了出来，现在网友们非常愤怒，他们都觉得钟颖情有可原，不希望他被抓，反而希望我们赶紧把魏清明逮起来，千刀万剐。媒体和网民关注的是新闻爆点，检察院要做的就是公正的执法。是否对钟颖提起公诉，不能被舆论绑架。尹处，以钟颖现在的状况，我们要是起诉的话，会不会太不讲人情味是吗？如果要诉的话，我能理解，因为法律的基本特征之一就是对全体社会的成员具有普遍的约束力。钟颖带着孩子跳江是事实，构成故意杀人未遂也有充分的理由。无论尹处做出什么决定，我都可以理解。但是钟颖她只是一个绝望的母亲，活着对她来说可能已经很痛苦了。我们真的还要在她的痛苦上再加一层吗？而且现在如果把钟颖抓起来的话，就等于告诉她孩子的状况了。以她的精神能力，能不能接受？我觉得很悬。严律，你认为呢？其实钟颖的社会危害性不能说小，他自杀之前还开车撞过任天宇，他后来抱着儿子跳江，其实也算是自杀加杀人的行为。结局我很同情，但也是他自己导致的结果，所以我同样尊重尹处的决定。天宇，这是法院中心分给你的指定辩护案件，嫌疑人叫钟颖。是你，是我。你还敢来找我？那天在那天是我撞的你，你想怎么样？我不想怎么样，也不会追究你的。你以为你这样，我就会感激你？我告诉你，我后悔让他们救我，我宁可我死了。我最后悔的是，我当时没撞死你。就没有考虑过自己的孩子吗？别跟我提我的孩子，任天宇，都是因为你害成我现在这样，这都是你一手造成的。别这么激动好吗？这样做对你没有任何好处。我还要什么好
处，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就想去死，我要拉着你跟我一起去死，我要让你死在我前面，任天宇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，你不得好死。我这几天要出去，你好好照顾自己。爸爸，大人会犯错吗？当然会了。人生在世啊，总会因为这样或那样的问题，犯很多的错误。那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当然是应该真心诚意的认错道歉，求得对方的原谅。爸爸，我真心诚意的向你道歉。我刚才玩球的时候，把水族箱打破了，里面的鱼都跑了出来。爸爸应该会原谅我吧？爸爸当然会原谅你了，不过先让爸爸打一顿你这个臭小子！你竟然敢啊，把别人把我的水族箱打破了啊！你在这里做什么？你喝酒啦？文清。哎，你回来了，吓我一跳！你怎么过来了？你去哪了？出去买了点东西。今天来的时候，我反复的观察了一下，他好像没搬回来。他搬不搬回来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们俩最近就一直没有碰到过？没有。没劲。哎，你前几天去福利院碰见潘小黎了？潘小黎跟你说的？嘴巴怎么那么大？不是，我是看他的照片里面看见你了，你们俩挺有缘分的。去，怎么你也这么说啊？这一年我早就没理他了，碰到他是个意外啊。现在我的心里只有网上的那个小哥哥。潘小黎人挺好的，他这么多年一直去福利院做义工，而且风雨无阻的。不过说实话，上次我在福利院碰到他，确实对他有点改观。可惜他太呆了，一看就不懂浪漫，怎么可能适合我啊？你跟任天宇分手1年多了，没有想过再找一个？我现在只想做好手头的事儿，其他的事儿懒得去想。奇奇怪怪的思想。
江木静儿，你到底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啊？你真的不喜欢那谁了？是啊。不信，怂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能原谅他的不辞而别。你找他问清楚呀，问不清楚就骂他。你什么都不表态，让人家怎么办？都过去这么久了，哪还有什么原谅不原谅的？就这样吧，挺好的。我觉得你俩挺般配的。看着般配有什么用啊？终归不是一条路上的人。你还记得当初我怎么跟你说你们俩的缘分的吗？什么？你们俩家里一定有世仇，才来找你报仇的。瑶姐，你怎么越说越不靠谱了？睡觉睡觉。我觉得我说挺靠谱。任达律师，虽说我们律所承诺给你最大的自由，但是你也不能不来上班，连招呼都不打一声啊！对不起啊，我生病了。生病了？你这一天天的不是生病就是私事，咱们的对赌协议是不是完成不了了？我答应你的事儿一定会实现的，不过这次是我真的生病了。好吧，那你好好休息，争取早日康复。我在律所等着你，你可别枉费了我一片苦心啊！好。我的城堡是怎么回事啊？可能是风。承认个错误就这么难吗？好吧，好吧，我承认是我弄他的。好消息，公安医院判定钟颖情绪不稳定，已经带他去做精神鉴定了。这算什么好消息啊？我还没说完呢，鉴定结果出来了，钟颖没疯。太好了。不过这样，起诉他势在必行了。可儿她好了吗？啊，已经没事了，挺好的，就是老吵着要见你。还是个小孩子，你真的要多陪陪他。是啊，我是一直想陪他。之前不是有你代劳吗？现在这手里的事儿越来越多了，钟颖的案子也没结。对了，钟颖这个案子，你准备怎么处理啊？还在讨论，反正这种案子你也知道，虽然他的经历呢让人同情，当时也有不得已的地方，但终究是涉嫌故意杀人嘛。
这种案子情与法很难一致。是啊，情与法很难一致，所以这个案子不好诉。如果提起公诉，就算要求法院从轻判处，恐怕也会成为舆论的焦点。大多数人都不理解检察院的做法，因为不涉及自己，往往会把情放到第一位。我就怕到时候你承受的压力太大了。承受舆论的压力也是我们工作的一部分。听说他们2个也是校园恋情，风风雨雨10几年，谁想到最后会走到这一步？像魏清明这种人啊，进入社会，这个环境一改变啊，再加上多种诱惑，那虽然初期可能会有良心的谴责、道德的约束，但时间久了肯定会变，不会再顾及旧情。是啊，人都是会变的。那人当然会改变了。哎，对了，我答应可儿过2天带她出去玩玩。我看孟初去了科技馆，我觉得那里不错。是吗？科技馆啊？哦，我听说游乐场也在搞活动，去游乐场也可以。哦，游乐场。我没说要跟你一起去，我带可儿2个人去。哦。啊。哎，你这些消息都哪儿听到的呀？我怎么什么都不知道啊？你平时又不关心这些。哎，我这个爸爸当的真是太不称职了。我估计可儿也会这么想，只是他不说。我还是要说谢谢啊！虽然我知道我这么说你会觉得我很见外，但是我真的想说谢谢，因为你实在是想的……哎，谁说人都是会变的？你看这些年你就没有变，你一直坚持对我说谢谢。哦，我也可以变。不用变，这样挺好的。哎，怎么了？哎呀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尹处和孟处杠上了，2个人都嚷起来了。是检察脚部的孟处，钟颖的案子吗？是啊，尹处主张对钟颖相对不起诉。怎么孟处不同意？何止是孟处不同意啊，赵检都组织开会了，还说让我们过去挨个发表意见，说是顺便考察一下年轻人的业务水平。这个案子本身争议就很大，确实有必要研讨一下。我去找一下姜文静跟韩露，你先过去吧。啊，行。尹川，虽然这个案子不是你们一部的，但是作为检委会委员，你也应该负责任地发表意见。我可以对我的每一句话负责。你用这么一个有争议的理论来处理这么敏感的一个案子，你想过后果吗？我正是因为考虑过这个案子的敏感性以及它可能出现的任何后果，我才会提出这样的意见。你那是被舆论绑架，不是充分考虑。今天我们开这个研讨会，一是讨论钟颖这个案子，二呢，我刚来咱们院，主管几个部门，很多人我还都不认识，借这个形式和大家认识一下，希望大家畅所欲言，尤其是年轻人，要踊跃发言，展现你们业务水平的机会来了。尹处。走，那你先来吧。赵检，这是我的助手，检察一部的潘晓丽。啊。那我就说了，尽管案中母亲钟颖的行为有不得已之处，但她作为未成年子女的父母，她有义务去保护孩子的生命安全。当时也是有能力去救自己的孩子，所以她松开自己儿子手的行为，应该是构成了不作为的故意杀人罪。虽然孩子没有死，但其受伤的程度不低于重伤，
这么看来，他的杀人行为并不是没有造成伤害，这是当时逮捕他的理由。基于以上的理由，我认为应该以故意杀人罪起诉他。只不过量刑情节上，可认定他未遂。啊，钟颖当时手里抱着雇主的孩子，在那么湍急的江水中，你让他怎么对自己的孩子进行施救呢？难道是松开手，让别人的孩子沉入水中呢？尽管真的是难以接受啊，但钟颖真的是可以这么做，因为保护自己未成年的子女是他的法定义务。他这样不就成了故意杀人了吗？不，从法律上来讲，钟颖没有义务救雇主的儿子，因为雇主的儿子是自己不小心失足跌入到江里的，而且那个时候又不是钟颖的工作时间。现在嫌疑人放开了雇主的儿子，他并不触犯刑法，但是换成自己的孩子就不行了，因为对自己未成年子女的保护是不分工作时间和非工作时间的。我们之前逮捕钟颖，这就是主要理由。现在我们主张起诉他，这也是主要理由。至于孩子没有死亡，这是量刑情节的问题，不影响定罪起诉。你看老孟啊，这个钟颖啊，如果不是因为他雇主的孩子不会一路跟到江边，也不会失足落入水中，钟颖作为保姆是有义务施救的。这个问题已经清楚了，嫌疑人无论是对自己的儿子，还是对雇主的儿子，都有救助的义务。但是客观原因造成，嫌疑人不能同时救助2个人，这2个救助义务之间就产生了冲突。银川是想拿这个义务冲突来给嫌疑人出罪，但请注意，本案中嫌疑人这种义务冲突是由他之前故意行为造成的，故意造成义务冲突，然后用义务冲突给自己脱罪，恐怕不行吧？如果按照您的说法，钟颖无论怎么做，都要承担故意杀人罪的责任。可是当时他没有别的选择，法不强人所难，我们为什么非要诉他故意杀人罪呢？况且现在人没有死。你们要带我去哪儿？你不是一直说要看看孩子吗？谢谢，谢谢警官。走吧。法不强人所难，但要给一个人出罪是需要法律依据的。你觉得他不构成故意杀人罪，请你说出法律依据。还有谁觉得定不了罪的，都发表一下意见吧。从你开始吧。我还没有想好。我想到了。啊，张姐，这也是我们检察一部的姜文静。哦。钟颖是为了让一个生命免受到正在发生的危险侵害，但钟颖跳下江救人时，忘记安顿好自己在岸边的儿子，一股脑的带着儿子也跳了下去，这是疏忽大意的过失，最后导致儿子重度昏迷，受伤程度不低于重伤，构成过失致人重伤罪。这只是一个相对较轻的罪名，被害者是他的亲生儿子，他内心受到的折磨远远大于我们对他提起公诉的痛苦。所以我认为可以对他相对不起诉。生命和生命能比较吗？在特定情况下能。什么特定情况？如果不牺牲这个人，他也活不长的话，并且是在非正常的情况下。你怎么就能确定钟颖的儿子必死无疑呢？但也有可能他们3个人一起沉下去。
钟颖，你冷静点。好了。让我进去！钟颖，你冷静点。你该知道。 钟颖，你别那么激动，你别激动，你先听我说。我还是恨我。钟颖，你听我说，你现在千万不要放弃，孩子的生命力是很强的，所以还是有希望的啊！我现在生不如死，我就跟在你一样。 这还不算够，心跳声是我的伴奏，哪怕我已经被看透，哪怕我双手在颤抖，暗流涌动着真相被隐藏在漆黑如深夜的谷底。你是否愿意同行，穿越过沼泽丛林？再怎么深，我有着前行的灯，不管这天色多昏黄，会有个崭新的世界，黑暗不肆虐。就跟着我奔向这真相，不会松开手，不会松开手，不会松开手。 看不清的谜，看不清该相信谁的心。那些孤独的夜晚，那些疯狂的时刻，看得清却摸不到的你，在追寻的出口，在崭新的世界等我。 大风吹也不跟大流追，要做与人群背道而驰的战士，担子就让我来背，我为的是做该做的事，炙热的心不会被复制，对所有的不公都发出了警告，内心的话是会成为影像。等着你出现，陪我走过这一切，去看这世界，看这世界，看不清的谜。 看不清该相信谁的心，那些孤独的夜晚，那些疯狂的时刻，看得清却摸不到的你，在追寻的出口，在崭新的。